哦，这里还要等位吗？现在？走。左边就是坐会儿吧。那记录一下。哇，好棒哎！口红，看起来，因为掏出来，我不知道是不是你喜欢的颜色，反正我觉得蛮纯正的。感觉应该还行。不错不错，爱热。咱要哪个呢？就 set A 吧，我觉得 set A 就是400克的肉，然后再加上一些蔬菜，可以。然后咱可以再추가一个那个什么，有一个那个鸡给 pepper paste stew， 为啥都是英文？要先摇。啊！肉啥时候来？공기 맞으시죠? 가운데에 자리 비워주세요. 세트 준비해드릴게요. 고기는 드실 때 처음에 소금하고 드셔보시고요. 네. 두 번째는 와사비랑 드셔보시고 세 번째는 명이나물하고 같이 드셔보세요. 네. 위에서부터 식으니까 위에 먼저 드시면 됩니다. 맛있게 드세요. 감사합니다. 咱吃了啊。哇，肉真的很好吃。看看啊，这是啥呀？蘑菇吗？今年呢，不知道为啥懒惰了很多，很难坚持这个事情。对，不想自己做了。然后不但不想自己做了，之后还吃的也很凑合事儿。你能不能教我一下怎么凑合？有什么偷懒的办法？我已经吃了很久的洋葱炒牛肉了。啊，那个是好吃的倒是。好浓啊，我觉得。我今天想到今天晚上要来跟你吃饭，上午还去运动了一下。哎，你也太自律了吧！没有了，主要是把那个运动的那个叫什么那个卡再不用快过期了。哦。这家怎么这么的？我不管了，我跟着你走哈。哦。我还不知道前路是什么东西。你说我也不识字，就跟着你走。好像是。救命啊！我们真的熬走了一步。我们就要他们家那个特色的那个叫什么维也纳咖啡吧。我们2个人是不是都要那个就可以？有没有热的呀？那个好像就是热的。是吗？哪儿呢？很热。哎，不知道。然后再要一个甜品。哈。要一个
有一个 cheesecake 要这个看一看，这俩都是那个啤酒。都不知道能不能对上焦。哦，这个味道很好吃吗？嗯，酸奶芝士蛋糕的感觉。是吧？就是要说这玩意儿，这个要拿勺喝吗？还是怎么样？我是准备尝一口它上面这个，我也是。这什么东西？不是，好不想破坏。好甜呐，奶油。啊，因为是。你说我们应该把它搅和在一块儿，还是就是哇吃它呢？哇，这个好甜啊！是吧？尝一口。我也想破坏。哇，因为它好甜，所以好好喝。那你搅的也太开了。单吃那个确实有点甜。哦。搅和进去，味道。等一下，还有一张，好，真的是很有仪式感的一个，很有造诣软件。它这有什么功效？它没什么功效，但是好喝。对的，而且它那个卡路里很低哦，然后而且它很好喝，我觉得。我发现韩国可能低卡。对，但其实没有国内多，我觉得。国内有吗？因为我从来不管这些。国内都是零卡。是吗？对。你搞得我很紧张，我怕把它撕特别丑。没事。哎，还可以。在别人店里做东西。我给你放你包里。不用不用，我拿这盒就行。好嘞，好的。你能不能教我一下怎么凑？有什么偷懒的方法？我对于黑酱骨也挺想吃的，但是我觉得今天有点。안녕하세요. 무슨 와. 소세지 튀겼어요. 네, 감사합니다. 哇，这也太丰盛了！土豆、鱼饼、馅的凉粉，我的个妈呀！吃完这一顿晚饭都可以不用吃。为啥失眠？不知道，就是睡不着，然后一直到凌晨4点钟才睡着。4点有点。因为睡不着，开始搜褪黑素。我那天想买巷子凉粉吃。这是甜丝丝的。참치 저예요. 네. 哎呦，有陪客。不应该。 하지만 여기 집 오래됐어.
응. 오. 나이 먹어봐. 젊다는 게 얼마나 소중한지 몰라. 먹으니까 그래요. 이거 아줌마들이 막 감탄하잖아. 我其实没那么太听懂。닭곰탕。 Oh my god， 这个看起来好好吃，走吧。那天很错误的买了一包这个叫做什么초탕두부，但咱也不知道它怎么吃，它就是已经是这种碎的豆腐了。然后我查了一下，人家韩国人就是直接是拿这种豆腐，然后怎么讲，配上酱油啊什么的啊。但是这个怎么打开都成问题。 哎呦妈耶！这个画面看起来着实有一点，这是早上切好的葱，但是这个葱着实有一些日子了，所以它看起来状态是有一点。然后打一个鸡蛋进去。 超级嫩。这个豆腐其实很好吃，就是我不大知道怎么做，但是其实它本身的味道就已经很浓了，所以我可能能理解就是韩国人那种直接加酱油啊什么的那种做法。真的好大啊，这个。 好可爱呀！哎呀，它好可爱！救命！对，我还不确定我下一次啥时候。 예, 잠깐만. 밥이 얼마나 있는가 한번 보고 있지. 밥이 달랑달랑 이거. 몇 개 필요하지, 이렇게 밥. 와, 还有一碗汤哎，真是不错。
它这汤超好喝。好多洋葱。看起来清汤寡水，其实特别辣。오늘 좀 늦으셨네. 저 8시까지. 아, 8시. 아침 8시에 저녁에. 对，就想从中间拎出来一个。 내 아빠가 4시만에. 신랑이 1시에 들어가잖아. 倒一口米汤。确实很不错。这以后干嘛要在家里做饭呢？咱就是说，不懂为什么总要买一些就是很难处理的东西，然后来挑战自己。哎呀，总是想着说换换口味，不吃牛肉了，但是这个就是处理起来它很麻烦。这个要咋处理嘞？要撕掉它的什么膜来着？哦，你这给切的差不多嘞。还是说这就不用处理了？还是说这层膜要撕掉？救命！哦，这个膜好像要撕掉。这个脚上的这些膜也要撕吗？这撕到驴年马月去，这撕不太下来呀。我买到的时候就已经想到了这个后果，但我还是毅然决然的买了。算了，先撕这一片儿。百度百科告诉我，这个小盘都得去掉，然后我一会儿再搞它。我先把今天晚上要用的部分切出来。我现在就在想，这个饭店它是怎么搞的？它是不是买的都是现成的鱿鱼须啊什么的？那现成的又是咋搞的？啥机器能把这玩意儿捋的那么快？所以这个时候也会感恩一些在家里吃饭的时候，家里人给做饭，然后就不用担心这些，只管吃就行了。好家伙，谁知道这吃它的背后这么费劲？你就不能长得稍微膜肉分离一点？它本身吧，这玩意儿就没多少克，你这再使劲一撕，彻底不就没了？我4点还要开会，我现在3点了，我还在这儿撕鱿鱼，我真行。焯一下，最后还是决定把这个魔芋面给吃了。如果看我最近的 vlog， 可能会觉得我的生命里除了洋葱没有别的菜一样。感觉差不多。哇哦，看起来。他说这个鸡蛋长得可真是精彩呀！在这样精彩的鸡蛋上面再撒点无语，放鞭炮似的，根本都不落在上头。成了，就这样吧。咱留学生就是这样糊弄过一餐又一餐。但其实这餐也不算糊弄了，毕竟那个鱿鱼我收拾了那么长时间。本来想整一个半熟的流心鸡蛋，结果它熟透了。尝尝这咱费劲巴拉搞的鱿鱼啊，真的很不错，就是不入味儿。剩下的那些我准备改进一下，做成拌饭吃。